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人类航空史上最惨烈的灾难现场。2架巨大的波音747客机在同一条跑道上迎头相撞，火光冲天，整片天空都被染红。那一天是1977年3月27日，583条生命在短短几秒钟里消失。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起空难。1977年3月27日下午，西班牙加那利群岛的拉斯帕尔马斯国际机场，电话铃声响起，一个冰冷的男声传来，机场里有炸弹。工作人员还没反应过来，几分钟后，候机大厅里突然传来一声巨响，玻璃碎片四处飞溅，乘客尖叫着往外逃。机场工作人员冲进现场，在废墟中又接到第2个电话，还有1枚炸弹。为了安全，机场被迫紧急关闭，所有航班全部改飞临近的备用机场特内里费岛上的洛斯罗德奥斯机场。谁都没想到，这个决定成了灾难的开端。天空中此时正飞着2架波音747，第一架是荷兰皇家航空 KLM 4805号航班，从阿姆斯特丹起飞，机上248人。第2架是美国泛美航空 PA1736 航班，从洛杉矶经纽约飞来，机上396人。2架飞机都原计划降落拉斯帕尔马斯，结果全被迫改到特内里费。问题是特内里费机场太小，平时只飞岛际短途客机，只有一条跑道，一条滑行道，还没有地面雷达。那天又偏偏大雾弥漫，视线最差时连前方100米都看不清。下午1点多，荷兰皇家航空率先落地，但地面停机位全被占满，塔台只好让它临时停在滑行道上。紧接着泛美的747也降落了，结果同样没地方停，只能排在荷航后面。乘客焦躁不安，荷航的乘客下机透气，但泛美的乘客被困机舱里，将近400人闷得头昏眼花。荷航机长范赞登急得直跺脚，因为公司规定严格，延误太久会影响飞行员考核，甚至可能丢掉执照。于是他做了个看似合理却极其危险的决定，趁着等待去加满油。等主机场一开放，我们直接飞回阿姆斯特丹。这个决定让他们多停了半小时，也彻底锁死了泛美的去路。由于荷兰航空挡在前面，泛美航空只能跟在荷兰航空后面。时间慢慢过去，太阳被乌云遮住，山风带来湿气，白雾从山腰一路滚下。不到10分钟，整个机场白茫茫一片，塔台看不见跑道，飞行员也看不清前方。没过多久，拉斯帕尔马斯国际机场的警报已经解除，所有飞机开始陆续离场，飞回拉斯帕尔马斯国际机场。于是塔台下令，荷航4805请沿跑道滑行到底，掉头准备起飞。泛美随后也收到指令，跟在后面，在第3个出口左转离开跑道。听上去没问题，但这句话却是命运的导火索。泛美的机组打开导航图，想找到第3个出口，可那天的能见度连跑道灯都模糊。他们数着滑行道，1号、2号，这应该是3号，但并不确定。事实上，那天的第3出口太狭窄，需要2个大角度转弯，大型波音747几乎转不动。于是他们在大雾中错过了 C3 出口，继续往前滑，打算从下一个出口西4离开。这时荷兰皇家航空已滑到跑道尽头，完成180度掉头，正对着起飞方向。范赞登握着推力杆，焦急地看着前方的雾，时刻准备起飞。副驾驶提醒他，我们还没得到塔台起飞许可。机长范赞登点点头，我知道，你去申请。副驾驶于是呼叫塔台 KLM 4805准备起飞，请求许可。塔台回复，起飞后右转航向040，爬升至9000英尺。这是航路许可，只是告诉你起飞后怎么飞，并不是允许你起飞。但无线电频道嘈杂，塔台、荷航、泛美几乎同时在讲话，信号互相重叠。荷航机长范赞登只听清了2个字：起飞。他就以为获得了起飞许可，于是立马推动油门，并向塔台说道 ：“We are taking off， 我们正在起飞。”不幸的是，塔台错误地理解了荷航的回复，塔台听成了 “We are at take off， 我们在起飞位置。”4台引擎怒吼，巨大的波音747冲进大雾中。这时，泛美的机组也听到了荷航刚才的呼叫
We are taking off， 我们正在起飞。他们顿时慌了，赶紧按下通话按钮。塔台、范美1金736还在跑道上，快叫他们停下。又不幸的是，就在范美发话的同一刻，塔台也在回应和航 OK， 等待起飞许可，我会通知你。两段信号叠在一起，形成盲音，双方都听不清对方说的什么。于是和航没听到等待起飞许可，塔台也没听到范美还在跑道上，他们只听到一个词 OK。 和航机长范赞登坚定地说 OK， 出发。和航4805开始全力加速，雾中跑道灯光飞快掠过，机身震动，速度逼近300公里每小时。就在这时，副驾驶再次问范美的飞机离开跑道了吗？工程师迟疑地说，他们还没报告清空跑道。和航机长范赞登答，他们已经离开了。这句话成了全机248人最后的遗言。此时的范美还在跑道中段缓慢滑行，范美机长格拉布斯正打算转向，忽然透过雾气看到一道白光直冲而来，天哪，他在起飞！他立刻猛推油门，试图左转避让。同时和航的驾驶舱里，副驾驶也惊呼，那是他，跑道上有飞机。和航机长范赞登猛拉操纵杆，机头抬起，尾部擦地，火花四射，但已来不及。和航的机腹和起落架狠狠切开了范美的上层客舱，瞬间燃油爆炸，烈焰冲天，两架飞机几乎同时化为火球。和航的飞机腾空数百米后坠地，248人全部遇难。范美被拦腰斩断，机身滑出数百米。396人中，只有61人从机尾爬出逃生。那一夜，整个特内里费岛的天空都在燃烧。事后调查显示，这场灾难不是一场简单的失误，而是由5个致命因素叠加造成：一是机长误听指令提前起飞；二是无线电信号重叠，关键信息被遮蔽；三是机场无雷达，塔台无法目视确认；四是范美机组未按塔台指令从 C3 出口滑出；五是浓雾造成极低能见度。和航机长范赞登是当时和航首席飞行教官，他经验丰富，却因权威和压力做出错误决策。副驾驶明明提出疑问，却没有坚持，这就是人为因素的经典灾难。今天的特内里费机场已经改名为特内里费北机场，山谷间矗立着一座白色纪念碑，碑上刻着遇难者的名字。最后，愿此类事情不再发生，警钟长鸣。